朋友们，昨天的内容呢，很多人都说有点晦涩难懂，确实有点深奥，大家可能一下子没有办法体悟，但没关系，一切随缘嘛，不用太过着急和焦躁。相信在生活中的某一个时候，大家就会突然顿悟到原来是这样。好，今天呢，我们就不讲那些晦涩难懂的了，换一个轻松通俗的话题。可以说这也是一个觉醒的秘诀之一。简单来说，就是我们怎么样去对待圣人，我们就要怎么样去对待自己。在我们平时的生活中呢，我们很难避免去挑别人的毛病，去找别人的不对。其实它的根源就来自于我们喜欢找自己的不对，找自己的缺点，找自己各种各样的毛病，然后拿出来分别、评判、抗拒。我们不断地去打压自己，恨自己，怨自己，恨自己的不争气，怨自己的没用。所以我们会把这些恨自己、怨自己、评判自己的能量深深地向外投射，投射出一个我们要怨的对象，我们要恨的对象，我们要评判的对象。在成长的过程中，随着我们不断地接收来自社会的评判价值体系，我们就会有一个评判自己的标准。当我们对自己的评判心加重了的时候，我们对外在的评判心就会加重。我们没有办法好好的跟自己相处，更没有办法好好的跟别人去相处。我们会发现自己生活一团糟，跟别人的关系处得一团糟。那么原因在哪里呢？我们有的时候不断的去反思自己，在反思的这样一个过程当中，不断的去评判自己，这是一种强烈的分别心。我们以为我们在为善去恶，我们以为我们在向好的方面转化，我们以为我们由曾经的坏人变成今天的好人。可是我们会发现这样的效果不明显，你会发现我们越来越不接纳自己，越来越痛恨自己。我们其实不知道，正是由于这样一种带着评判的反思，带着一种抗拒去数自己的各种各样的罪恶，反而让我们被这样一股负面的能量牢牢地困住。在我们的传统认知当中，就是要知过改过，所以我们永远都改不完我们的过错，就是由于我们的方向错了，我们的努力用错了地方，用错了方向。哪怕是很多修行的人，也是在按照二元对立的模式不断打压自己。当然，我并不是说知错就改不对，关键是我们用的方法对不对。你到底是用一种评判、打压、抗拒、对立的方式去改你的过失，还是用你的毅力，用你的力量去跟你的习气去斗争呢？亦或者用一个包容、允许、平等的心去看见他们呢？这是问题的关键。我们之所以改不了我们的习气，就是由于我们一直在跟我们的习气对抗。而当我们跟习气对抗的时候，你就是在赋予这个习气无穷无尽的能量。我们在跟自己对抗，跟习气对抗，这样就永远都没有办法活出我们自己，没有办法活出我们的本来面目。因为本来面目是不对抗、不评判、不对立的。我们一直想活出本来面目，可是我们的行为又跟它背道而驰。我们想去北方，可是我们一直在往南方走，这样何时才能到目的地呢？在生活中，当我们把事情弄砸了，就会体验到一种负面的情绪。当体验到一种痛苦、烦恼的时候，我们会骂自己说是活该，或者自作自受。而实际上，这个时候我们的小我是最需要鼓励、最需要爱、最需要包容、最需要接纳的时候。这个小我也是真我的幻化。你在打压小我的时候，就是在打压真我。所以你更需要对自己有慈悲心、有爱心。这个时候你更需要去爱抚自己、宽容自己，更需要平等地去对待自己。你看到自己的种种过失，要温柔地对自己说没问题，
让一切都流经吧。这一切都是自己生命的一种体验，都是自信真我的安排。会有问题吗？没有问题。所以给自己一次机会。当你不断地给自己机会的时候，你才能够活出你自己。当你不断地给自己机会的时候，你才会愿意给别人机会。当你愿意给别人机会的时候，别人才能够活出他自己。同理，很多人在教育孩子的时候，总是喜欢不断地去用各种标准去控制，要孩子按照我们的标准去行事去生活，总是觉得一旦我们放下对孩子的控制，孩子就一定会变坏，一定会走上坎坷的道路。但是却从没有想过，恰恰是我们这份控制，让孩子自己的内心受到挤压、变形、扭曲。这时候孩子就不会变坏了吗？就不会走上坎坷的道路了吗？这时候他走上这条路的概率反而更大。当你真的放手让孩子活出他自己的时候，孩子才能真正的活出他的天性。自信真我才是生命真正的设计者。我们以为我们小我一旦不去控制，我们就无法左右整个事情的发展的节奏。但我们忘记了背后还有一个真我在运作。正是由于忘记了它的存在，所以我们内在才会有深深的恐惧。我们以为我们一放手，整个世界就会乱，连地球都不会转了，太阳也不会升起来了。而实际上，当我们一放手，背后的真我就会接手，而当真我一接手，整个人就会活得很自在。我们老祖宗有一句话叫做“中也者，天下之大本也；和也者，天下之大道也”。这个中其实就是真我，这个和就是我们在生命当中作为体验者需要的一个态度。你不要去控制，而是放手、允许、接纳、平等。这个叫和，至中和。这个时候，天地未焉，万物欲焉，整个世界才会真正的按照道的规律进行。所以，我们对待自己的态度，就是要把自己当圣人来看待。那么有人可能就会问了，如果是圣人，为什么还有那么多习气？没错，这正是关键所在。每一个人都是圣人，只不过圣人体验一下小我的这种模式，不可以吗？为什么一定要端着一个圣人的架子，一直装模作样的做圣人的样子呢？我们所有的小我的习气，它都是圣人来体验的，它的本质就是圣人。为什么作为一个圣人要来体验一下小我的这些习气呢？就是由于小我的习气、行为、举止也是圣人的组成部分。一切的一切都是游戏，都是体验，都是自信本体能量的演绎。哪有什么小我呢？哪有什么小我的习气呢？所以你能像对待圣人一样对待自己的小我，对待自己种种你认为的过失，然后以一个平常心去对自己说没问题，一切就是完美的，一切就是体验，那你不就是一个圣人吗？也许又会有人问了，如果我们认为我们的习气没有问题，那会不会让我们的习气更加的放纵呢？其实恰恰相反，当你在抗拒和评判习气的时候，这个就是习气消灭不了的原因所在。当你看到它没有问题的时候，不去分出能量抗拒和排斥它，它反而会顺畅的流经，而不是停下来。因为所有的习气都不是来让你和它对抗的，它是为了唤醒你的，它是为了让你看到它本来就没有问题的。你看不清真相，它就一直过来提醒你。你一天跟它去对抗，一天看不到真相，它就延续一天。你一年看不到真相，它就一年都出现在你的面前。你10年看不到它的真相，它就10年都会出现在你的生命里，直到你看清楚它没有问题的那一天，它才会给你一个轻轻的微笑，然后像云一样散去。
这不就是《金刚经》里面说的"若能见相非相，则见如来"吗？当你见到这个小我习气的相，不去评判，你不去着那个所谓的小我习气的相，这不就是见相非相吗？你只是看见这个相，不住这个相，不被它挂碍和牵引，用一个平等心去对待它，那你就不会被这个相所困住，那你不就见到如来了吗？如来是谁呀？如来不就是你的自性真我吗？因为这所谓的相都是真我自性安排的，他给你玩了一个障眼法，可是这个小小的障眼法就让我们困在里面出不来。当你明白了这个真相，那么我们就对我们所有的发生，无论是好的不好的，都轻轻对自己说没有问题，一切的发生都是完美的体验，一切的发生都是刚刚好的，一切的体验都是应有的体验。面对这些所有的发生和体验，再也不去贴一个是非好坏的标签，而是见相不着相，不分别，见相非相，你就可以见如来，见本性。当然，在这个现实生活当中，知道什么是是非对错，这当然是我们要做的第一步，但是不是最后一步。因为在二元世界里面，我们一定要遵循它的规则，但是第二步就是要看到这些是非对错的种种的发生，我们要看到它背后如来自性的真相以及真我的安排，然后看到之后放过它，放下它，释放它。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从小我的习气来到真我的自性光明之中，我们才能够真正的去领会所有小我的习气全部都来自于自性光明的演绎。所以从此以后，我们再也不要被这些所谓的不好的习气、烦恼、痛苦障碍，我们要怀有平等心和不分别的心，我们要看到它们的差别，也要看到它们背后的一体无差别，就好像是镜子一样，在镜子里的绿叶红花分辨得清清楚楚，它能够去映射出绿的叶子、红色的花，但是这个绿色的叶子和红色的花在镜子看来都是那个光明的自性幻化出来的，没有任何的问题，它们在本性上是平等的，无需你去分别评判，你无需认为花更美，叶子没那么美，叶子和花同样都是美的。这个时候你的频率才是自性光明的频率，才是最高的频率，才是接纳允许的空性的频率，你才能够真正活出你自在的生命本质。所以在生活当中不断地去关照自己的习气，不断地去放过自己的习气，不断地去接纳自己的习气，不断地去看到所有的习气都没有问题的本质，去见证这个相，见到相背后的如来自性。六祖慧能说，菩提自性本自清净，但用此心直了成佛，就是今天我们要分享的主题。我们所有小我的习气都是有着菩提自性的清净，你但用此心，就是告诉你平时要像对待圣人一样对待自己，这个就是但用此心直了成佛，就是你像对待圣人一样对待自己，接纳自己，包容自己，看到自己，对自己说没有问题，但用此心直了成佛，你就能够回到真我的本来面目。因为真我是不评判的，真我不评判任何人，不抗拒任何人，就像虚空接纳任何东西一样。当你回到了一切都能够包容、允许、接纳的空性状态的时候，你的心才会真正的安下来。心为什么会躁动？就是由于评判和分别。只要你不评判、不分别，你的心刹那之间就会歇下来，就不会妄动。当你不妄动了，你的心安宁了，所有的习气还到哪里去找呢？一切的习气都来自于你心里的妄动，怨恨、恼怒、烦都是从妄动里面出来的。当你的心已经不妄动了，你的这些怨恨、恼怒、烦不就没有了吗？
你不就成了一个佛，成了一个菩萨吗？好了，非常感谢你能看到这里，希望能对你有所触动和启发。我们下期再见。